你看，央视曝光了一种极为隐蔽性的新型诈骗手段，骗子呢居然利用硅胶面具来进行伪装犯罪。只要戴上这种特制的面具啊，就能瞬间改头换面，壮汉变少女，年轻人变老人，而且还毫无破绽。更让人担忧的是呢，这些面具可以定制，甚至能骗过人脸识别系统。很难想象，要是骗子伪装成孩子熟悉的家人或者是亲友，孩子就很容易上当受骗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所以呢，为了确保自身还有家人的安全，务必要提高警惕，不要轻易去相信任何陌生人，一定要远离试图接近你的陌生人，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